我们现在在哪里？我们现在来到安顺八尾辽记四川粉。刚才我们已经有去了一间厂，然后还去49摊都找不到鸡虫饭。然后龙龙家，结果来到这边来柳给，那柳给是在这边廖记鸡虫饭。好了，现在我们有鸡虫饭吃了，耶！哇，这鸡虫饭很热热的，摸了啊还热热的哦，看呢。啊 ，OK。